大家好，我是愤怒的调音师，欢迎回来有声书后期教程。今天说说怎么做怪兽声音和大魔王音效。其实做这样的音效原理很简单的，就是上一集跑龙套音轨教学里面用过的给人声降调的一个扩展用法，上面讲一下详细的操作。复制一条做好的人声基础音轨，也就是噪声门、压缩器、去齿音、EQ 这4大件已经调好的音轨。这个人声基础音轨和套路参数在前面的教程有详细讲解过，不知道的同学可以回头看看。复制好音轨后，拖入音频片段，选中片段，然后右键这里的移调选项，上一集讲过的，输入负数就会降低人声音调，输入正数就会提高人声音调。不过每次都要先选中音频，再右键重新输入一遍变调的值，效率太低了，所以还是推荐用上一集说过的第3方插件 Waves 的 Self-Shift Pitch， 把这个插件直接加在音轨上，就不用像刚刚那样每次都要重新输入一遍变调的值。直接打开插件，在这个移调值这里输入-5以下的值，人声降调后其实已经变得非常低沉，可以用来做一些铁憨憨的人物角色音效，例如傻大个、矮人、牛头人、独眼巨人这些。下面我们听听-5到-9的降调效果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，祝你好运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如果你的要求不高，直接这样子用插件降到-7，基本就可以收工了。当然，我们是有追求的小白和宝妈，怎么可能这么随便就满足呢？所以还得继续优化这个怪兽音效。刚刚我们降调到-7，应付那些铁憨憨角色还可以，但如果是大怪兽讲话的声音，那就缺乏了一种超低频的厚重感。为了增加厚重感，我们试下继续降低音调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，祝你好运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可以听出降调-10到-20的声音确实变得更低沉了，但你一定也发现了语言清晰度变低了，甚至最后听不清那怪兽在讲什么鬼了。所以我们得做出既有厚重感又有语言清晰度的怪兽音效，那就需要2条音轨来做这样的效果。复制一条刚刚做的怪兽音轨，改名怪兽1、怪兽2。怪兽1这条音轨是用来体现语言清晰度的，怪兽2这一条音轨是用来体现低频厚重感的。所以怪兽1音轨输入降调值在-6到-10之间，怪兽2音轨输入降调值在-11到-20之间。像我这条音轨降调-6，这条音轨降到-16。但是 Self-Shift Pitch 降调只能最多降-10啊，用2个 Self-Shift Pitch 不就行了吗？所以给这个音轨再加一个 Self-Shift Pitch， 第一个降调-10，第二个降调-6，这样子就直接降到-16了。现在我们听听它们的效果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，祝你好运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，祝你好运。是不是感觉邪恶了很多了嘞？语言清晰度有了，低频厚重感也有了，这样子效果就比较有深度了。而且我们还可以通过调整两者的音量大小来改变效果。例如喜欢低频多点的，就把下面这轨的音量拉大一点就可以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但也要注意，由于怪兽1音轨降调的值已经到-6了，所以语言清晰度肯定还是被降低了。所以为了进一步补偿语言清晰度，我们在 EQ 方面还得做点调整。在 EQ 这里，我们对10000赫兹以上的超高频做一个非常夸张的提升，足足有6个 dB。前面的视频说过了，提升超高频可以提高语言清晰度，在这里做这么夸张的提升，就是为了提高语言清晰度。下面我们再听听这一轨做了超高频的提升后，语言清晰度是不是变高了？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
要想太多，短暂的言语是无法将你困住的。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。祝你好运。是不是语言清晰度提高了很多嘞？如果大家发现自己做的怪兽声音语言清晰度不够高，听不清怪兽在说啥时，一定要做这样的超高频提升。而且做提升后也要注意，很可能做了6个 dB 的超高频提升后，齿音也同样变强了。所以在这一条音轨的 disease 阈值可以降低到-40，这样子就可以避免齿音变强的问题。而且这2条音轨降调的值不是固定的，因为我们也要考虑这2条音轨的融合度的问题。所以刚刚我给出的降调值是2个区间。因为不同人的声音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具体的降调参数也不一样的。大家做的时候自己多试试，多听听，尽量让2条音轨的音色融合在一起。当然你懒的话，直接套用-6和-16这2个降调值也行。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只是做怪兽的音效，那这样子就算搞定了。但如果是大魔王，那肯定还不行的，因为大魔王出事或者撂狠话的时候，肯定得带点回音，带点分享才有气势，不然干巴巴的大魔个鸡毛王。所以我们还可以加入延时和分享效果。操作也很简单，把刚刚做好的2条怪兽音轨各复制1条，改名大魔王1、大魔王2，我们将分享延时加在大魔王1就可以了。大魔王2不用加，选中大魔王1音轨，点加后找到 delay 延时类效果器，找到这个 analog delay， 打开延时效果器面板，点预设这里，选中 DOPON 这个乒乓延时的预设效果，然后在下面的干湿比这里调成5%就行了。延时不能太多，不然这延时疯起来啥都听不清了。我们先听听效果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言语是无法将你困住的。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。祝你好运。效果还可以，就是讲话有点回音，在耳边飘啊飘的感觉，但一定要记住这里的干湿比5%就可以了，这样子延时效果搞定了。然后加分享效果，我们需要给声音加点邪恶的空间感。点加后找到 Reverb 分享类效果器，找到这个 Room Reverb， 然后打开分享效果器面板，点预设这里，选择这个拉举 Tunnel 大型隧道分享，这种分享就有非常邪恶鬼魅感觉的。然后干湿比这里还是设置成5%就行了。同样的分享不能太大，不然语言清晰度又降低了。我们来听一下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言语是无法将你困住的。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。祝你好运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，短暂的言语是无法将你困住的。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。祝你好运。是不是这样子的声音就变得更加有气势了，更加邪恶了？记住刚刚说的延时和分享效果，只加在上面的这个大魔王1就可以了，大魔王2不用加的。不过你想加也行，但一定要记住刚刚说的干湿比不能太大，延时和分享都设置在5%就可以了。当然你想调大一点点也行，只要不影响语言清晰度就可以了。这样子大魔王的音效就算做完了，但如果还想再搞搞，还是能再搞搞的。例如给大魔王1再加入个过载效果器，或者合唱效果器，或者其他调制类的效果器，能让声音变得更加特别一点。不过加的位置记得加在延时和分享之前，不然可能会破坏掉分享的空间感。但我觉得不需要了，加了过载或者合唱都多少破坏了语言清晰度，目前这样子就行了，不折腾了。但如果要做怪兽的吼叫声，那再加个过载效果器和调制类效果器，效果应该就差不多了，也能做出效果不错的怪兽吼叫声了。不过怪兽吼叫声以后有机会再说吧。好了，怪兽和大魔王的音效轨就说到这里。如果还没买声卡话筒的同学，可以找楼主买哦，绝对不坑你小白，粉丝还有优惠哦。最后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声卡、话筒、耳机、音箱等等各种录音直播设备，楼主都有卖哦。买设备找愤怒的调音师。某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对，就是这2家。楼主的京东店也已经开了哦，京东秦噪声乐器专营店已经为你准备了性价比最高、最专业的录音直播设备，谢谢支持。你说这